老爷，都安静了。其实，议员一直让我再娶一房，我讲不是不可以，但是要选准人家，结果就选了这么一个，这还指望安静啊？还是书上说的好啊，要想一辈子不安静，就娶个小老婆。老爷是过来人，你有体会的。怎么说到我这里来了？真是。好了，不开玩笑了。老爷，依我看呢，只有让两个女人打趣，总要分出胜负才肯罢手，这样呢，他们才会听我的。要是他们两个都联合起来不打了，那我就管不了他们了。哎，你可真让人有点认不得了啊。那是你没心认呢。我的孩子掉了，你新人也娶了，别说是夫妻，就是陌路人也该有个同情心。你要有同情心啊，就别管我晚上睡的呢。你该睡哪儿就得睡在哪儿，哪怕那边哭塌了房，你也不能走。少爷，您吃了早饭走吧。你今天不能过去的。为什么？一个月轮半个月在这里，不是半个月的晚上。你怕他闹，就不怕我闹了呀？我都怕。这都不怕，你们闹吧，闹急了我就死去。刘小姐，刘小姐，白安呢？白安，这是怎么了？怎么了呀？刘小姐呀，崔姨太没了，我这是赶着来报丧来了。妈，我回来了。回来好。宝洛，陪你姐姐到楼上去看看你娘。Thank you.
六妹啊，回家了就多坐会儿啊，有日子没回来了。前些日子还说过去看看你呢，哎，你看这事儿那事儿的，忙着就没去成。哎，梁月啊，你不是攒了一肚子话要说吗？来来来，跟妹妹说说。啊，我们梁勇也是，就知道在家和我说。哎，六妹，这不是回来了吗？你也说说呀，怎么自己妹子见面都不好意思说了？还说什么呢？大了不是没去吗？哎，倔强的什么似的，说唐家是暴发户，我们这种身份不请自去不太合适。我还说呢，有什么不合适的？自己妹子坐小月子，难道不该去看看吗？就是说嘛，哎，可准备着呢，就是迈不出这个门去。哎，说小门小户倒是好了，说去就去。准备了半天啊，就坐在正厅里等电话，说唐家电话一个也没摇来。我们要是去了，再让人家挡在门外，怎么好啊？好了，不用说了，谢谢，不用挂念我。现在最重要的是把姨娘的后事给办好。我放心不下宝洛，我不在家，哥哥嫂子们多关心一下他吧。哎，应该放心好了。六叔，你还好吧？妈，挺好的，您不用操心，我能撑住。我知道你有苦衷不愿意说，哎，话也得说回来，就是说了也没有用。妈老了，白家现在也帮不了你什么忙了。妈，你好好的就是我的福气。我知道医院又娶了小，人生在世啊，往往让人奈何不了啊。柳苏啊，你也就别为这件事情太生气了啊。妈，孩子没了，我能理解唐家很难过，可是我也伤心呢。唐家这么待我，挺让人寒心的。哎呦，真是白家倒运了，连你的孩子都保不住，真是老天不帮忙啊。柳苏啊，听妈一句劝，你一定要在唐家撑下去，不要太使小性子，夫妻之间没有补不了的洞，懂吗？当时嫁到唐家的时候，总以为虽然他们是暴发户，但也算是个新派人家，不会像过去那样娶个三妻四妾的。结果虽然是新派，可内里还是守旧。我不知道当时爸娶翠姨娘的时候你是什么心情，反正我是受不了，平时那么要强的人，到头来还是受这个旧礼的约束。妈明白了，妈明白了，女人活在这个世界上就是为了来受苦的，再苦也得撑下去呀。来，不哭不哭了啊，不哭。这姐妹俩真是有说不完的话，还没下来。妈，你看。妈，别等了，回头让阿花送上去，咱们吃吧。啊。好，吃吧。姐。
晚了，是不是该回去了？唐家没有来过电话，就知道我不回去了。再说回去也没有意思，留在这儿陪你说说话吧。我姐夫看着是个新派人物的打扮，怎么还讨姨太太呢？那时候他说穿长袍马褂怕外面笑话，讨姨太太就不怕外面笑话了吗？算了，别提他了，省得我们两个人说话还被他的阴影给遮着。姐，有时我会想，生在寻常人家当会是怎样的，如果能嫁到寻常人家，做牛郎织女的不是也很好吗？可是贫贱夫妻百事哀啊，也有不如意的地方的。这我也是知道的，可是这贫贱夫妻愁的是柴米油盐，而富贵夫妻呢，愁的虽不是吃用，但那种人心向背的事情，哪个悲哀更大一些呢？这可怎么比呀？再说了，比也比不清楚的。姐，有的时候我想，人的命为什么自己不能做主呢？偏偏要被别人之类使去的。这个问题就更深了。我要问你，你会有答案吗？就算我们面前摆着一个万能的答案，真的要让我们选择的时候，也未必有勇气的。姐，我有。从我妈这儿我就看清了，我宁可穷死，也不愿意这么一辈子没有尊严的活着。保罗，你长大了，开始有主见了。我本来想安慰安慰你的，现在凡是你的话倒让我有感触了呢。姐，你不用安慰我，我妈她是走了，那也是一种解脱呢。是，是一种解脱。快点，快点！云儿啊，就是先实践一下。你看啊，啊，不能光在屋里练习啊。我们呢，在院子里练好了，是吧？我跟爹说了，在这儿辟出一块来做羽毛球场，还可以约朋友来比赛。时下呀，其实最摩登的是男女混合双打，大致上呢是两对夫妻厮杀。过去我见过的，桌对厮杀起来很是漂亮呢。现在是单打，不是桌对厮杀。走。啊。少爷。嗯。来。老爷，这少爷和云儿又出新花样了，还让下人们扯着个网。啊，我知道。怡园还向我请教怎么穿打羽毛球的服装呢。哎呀，可是要说在这大上海啊，打羽毛球的始作俑者就是我们这些老玩家。云儿露着两条大腿也不怕下人们看见。欧美早就这样了，在香港也很时尚啊。打羽毛球就得这种装束，总不能穿着旗袍打羽毛球吧。老爷，这些事就交给下人们去做吧。哎呀，弄得屋子里药气熏天的，满手都是药味儿。来来来，我来吧。这活过去是有人做的。好，你来。哎，好。哎呀，真是。哟，对不起啊，我没看见。你没看见？可不是没看见吗？哦，怪我了，这么大一个院子，你偏偏在大门口打球，这不是给别人不方便吗？这么大的一个羽毛球，你会没看见？再去取一个。一元，有人是故意要踩你的羽毛球，怎么你还要再取一个让他踩啊？你少姨太，一元要再取一个得老爷说了算，你说了没有用的。一元，有人把我比作羽毛球，
要踩来踩去的，你就这么让他比来比去啊？议员，少姨太在这里大喊大叫，你觉得合适啊？不，我。少姨太，捡起来。为什么？我让你捡起来，没问你话呢。哎，云儿，哎，云儿，哎呀，这何必呢？啊，云儿，你让开，让开，你让开！你干嘛跟他一般见识啊？你省着你上奶奶过吧，我呀回娘家去了，我再也不回来了。云儿，你别生气好不好？你听我说，你别动手，你放手！你撇下我一个就没为我想过？那你为我想过没有？把我比作羽毛球，踩来踩去的，我可经不起你们大娘上奶奶这么踩来踩去的。哎呀，我这只是个比喻，你听我说，你想要真的是踩你，别说我不同意，我爹都不同意。又提你爹，每回都是你爹。我看你还没有断奶呢，你别闹了，你干什么？别闹了，哎呀，别闹了，你啊！杀人！杀人！这杀人是可以乱喊的吗？再说我还舍不得杀你。嘘！杀人！别干了，别闹了啊！要我不生气也行，不过呀，以后你凡事都得听我的。依你可以，但不能是凡事。你想，这府里又不是我一个人做主，还有我爹，还有大姨娘。那好，不要凡事了，但有些事啊，你必须得听我的。行，但要看是什么事。那你先喊，把六苏是狐狸精。喊啊！这种小孩子的游戏有意思吗？你喊不喊嘛？不喊。喊啊！你喊不喊？喊不喊？好，喊。白流苏是狐狸精。我就知道你舍不得，我就知道你舍不得。别闹，别！哎呀，白流苏是狐狸精。听见了吗？这会儿啊，什么声音都没有，说明什么？喊就喊了，做就做了，有什么可怕的？哼！我都依了你了，这回不走了吧？想走也没有地方去。那你就好好的在这儿坐着，啊？不要！我想通了，你跟我去西房，走。到西房干什么去？我想通了，我去道歉，走吧。哎呦，你别乱来啊！别乱来啊！我哪里会乱来嘛！我知道了，我顶嘴错了，我去道歉，走了。你陪我一起去，快点，走，哎、呀走嘛，来，快。刘苏啊，云儿，云儿来跟你道歉来了。是道了歉就走呢？还是坐下来喝杯茶慢慢说呀。别闹啊！刘苏啊，这云儿都答应来给你道歉了，你就不要不依不饶的了吗？也没见过这么压着过来道歉的。说吧。听我啊，说好。有什么赶快说吧。你就说吧啊，快点先道歉。急什么呀？少奶奶都不急，我们急什么？议员，快坐下。啊。议员，坐呀，快。云儿，这干什么呀？都怪你催我，我的脚都扭伤了，你得帮我揉揉。来。哎，你说这，别闹啊！你揉不揉？你不依我，
我也不依你了。好好好，轻点，轻点。行了吧？啊？还有肩膀也要揉，快呀！你别闹了，行不行？你又想食言是不是？那你自己考虑清楚啊，快点。对了，左边一点，右边一点。啊，哎，就这儿。也别让我一个人看你们俩演戏了，让大家都看看。少姨太，你先出去。为什么呀？我和一元有事情要单独谈，出去。先出去啊，出去，出去。听话，听话。一元。有件事情，我终于想通了。又有什么事啊？我们离婚。你说离婚？对，离婚。我们离婚。出去医院，唐家还不知道吧？我只跟医院说了，他有没有跟别人讲，我就不知道了。不知道就是还没说，没说就是还不一定呢。我主意已定，现在心如止水了。柳苏啊，凡事总要有个商量的余地啊。徐太太，他已经不给我余地了。这件事我不是没有想过，我跟我自己已经商量过了。长痛不如短痛，离婚算了。哎呀，那你找我来还有什么用呢？徐太太，这件事情我必须要告诉你啊。看来我要对不起您给我做的这个大媒了。刘素啊，你说这话太难听了，这比骂我还难听呢。徐太太，你不要误会嘛，我不是那个意思。这样大的事情你突然告诉我，我真是没有主意了呀。你跟娘家人讲了吗？还没讲呢。哎呦，你千万不能讲啊。你妈妈是个老派人，她要是听说自己的女儿要离婚，要出大事的。你再好好想想，再想想。徐太太，我不是没有想过，为什么我们女人的命运都不能自己来掌握呢？非要被别人支来支去的。现在的生活不是我想要的，这样的丈夫也不值得我相伴永远，所以我才想要离婚。道理是这样讲的，可实践起来呀，是和心愿大不一样的。柳苏，你可以不听我的，你也可以不听我的劝，可律师那儿你一定要再去问问的。没了钱，离了婚回娘家，那将来吃亏的一定是你自己。会的，徐太太，律师那儿我一定会去的。哎，喂。那太好了，行，那我就不回家了，待会儿我们就在那儿见面，好吧？哎，好的，再见。刘苏，谁的电话呀？你是不是留了后路，这才要离婚的呀？许太太，瞧你说的，是保罗。保罗，保罗怎么了？他要去相亲。哎呦，真是可怜，我像保罗这么大，孩子都生了。许太太，我先打个电话啊。
喂，是江美吗？我约个时间，明天过来做头发。姐，我也要像他们那样把头发弄成花吗？不用，那样太老气了。你看，我倒觉得这个挺好。你看看，这个现在很时髦的。我这样挺好的。你这样是挺好的，不过没什么变化，稍微动一下吧，总有个新气象。哎，怎么新呢？这人呢，心里想新，可人新不起来了。保罗，怎么说出这样的话了？我告诉你，不管遇到什么不如意的事情，咱们都不泄气。姐，最近怎么样？不提我的事情。唐太太，您准备吧，马上到您了。以后别叫我唐太太，叫我白小姐就好了。哎呀，您看我这记性，白小姐请。这是我妹妹，今天我是陪她来做的，待会儿麻烦你。哎呀，真是荣幸啊，小姐请。保罗，我现在就打个电话，看你那件旗袍做好了没有，我先过去了。Miss Porter， Where will you go? What you should do has been done by me. Don't complain. You will appreciate me in the future. No, Peter. There are many people for me to appreciate. Is there another fan on the boat? What? If not, you'd better head. The boat around here. Here? And this line. And here. Captain. Sandman. Yes? Is there somebody named Fan? Fan? A Chinese? Yes, Chinese. Captain, I will have to go back and check it.Why do you want to look for him? Search and kill him now. Yes, sir. Said they want to kill someone. What's going on? I don't know. Maybe. Peter.Do you know how many days can we get to Hong Kong? We will be soon. In 3 days. Thank you.
我的妹妹啊，就是好看。怎么样，保罗？喜欢吗？姐，只要你说好就是好的。是啊，唐太太的眼光还是不错嘛。王先生，以后不许叫我唐太太，叫我白小姐哦。是啊，那样更好一些。您看这腰身就出来了。姐，你怎么了？什么怎么了？我今天已经两次听到你不愿意别人喊你唐太太了。叫我白小姐年轻点好听吗？你别管我的事了，我带你走吧，多好看。王先生，我把钱放这儿了啊。我还以为你要怎样呢。看看你的衣服。姐，这衣服会不会太时兴了？我特地选了最时髦的样子，不怕的，穿上新衣服人就有新气象了吗？想救都救不起来。姐，谢谢你。不谢的。哦，对了，把表带上。不要了吧，看你弄坏了。这表又不是纸做的，怎么就弄坏了？来，戴上。现在小姑娘就要流行戴块表，这样好看吗？来，试试看。怪重的，有些不习惯。刚开始戴的时候都这样，没关系的。王师傅啊，衣服我们穿上了啊，这件衣服你包起来就好了。我这就弄好。我告诉你啊，待会儿要和司机交代清楚，回去呢，接上哥哥嫂子们，让三哥坐前面，其他人坐后面，知道吧？嗯，知道了。然后车钱、零用钱、席钱差不多够了，待会儿把钱放包里啊。姐，让你费心了。说的什么话呀，真是的。我看你穿得漂亮，我高兴啊。记住了啊，待会儿下车的时候一定不要忘记扑扑粉照照镜子的啊。最重要的是，别光是让人家香你，你也要香香人家才对。别怕，当看要看他几眼。有什么想问的话，让嫂子帮你问，记住了。嗯。记住了。Jim, here. Tom, here. Peter, here. Jim, here. 放流人！放流人！ Robin, here.Fan Liu Yuan is not here. Find him. The cargo has been expanded, and the fare is not here. Who knows where Fan is? Who stays with Fan in the same cabin?Sailor Peter! I'm here, Sailor Mate. Do you know where Fan is? I don't know. Locked in the guard house!白小姐，事情是这样的，要是你主动提出离婚，又没有抓到什么落实的把柄，大概补偿不会太多，但唐少爷要是提出离婚，你会得到一大笔钱。可是他怎么会愿意提出离婚呢？很多事情都是从不愿意到愿意的。江律师，你是不是有什么办法在建议我啊？哦，白小姐，我的话只能说到这里了。具体怎么做，白小姐一定是有办法的。至于官司方面，
我一定为白小姐打成就是了。好吧，我知道该怎么做了。阿华呀，六小姐，哎，怎么没打个电话呀？顺脚来看看，家里人都在吗？嗯，都在，都在。阿华，我问你，保罗的亲相的怎么样？究竟怎么样，我也不清楚。从昨天到今天，都是在正厅说话呢。那保罗怎么样？七小姐在楼上没有下来过。哦。嗯。要不我去给你通报一声吧。我自己进去好了。哎呀，是。你说这事情搞的。哎，六妹回来了！啊，哎，六妹回来了，回来了！来来来，来看看，坐坐坐。阿花，哎，知道了吧？哎，知道什么呀？我刚进门。保罗的事情怎么样了？人家看什么？哎，哪敢呢？哎呀，我也不知道七妹是怎么想的。刚去的时候挺好的，可一见人家的面，这脸就拉进来了。哎，七妹呀，就是平日里收音机听多了。哎，哪有那么多郎才女貌？像哥哥嫂子这样的才子佳人有几对呀？我们这样替他忙着，他不但不领情，还好像我们要害他呢。是啊，人家虽然年纪大了一些，样子也老了一点，人倒是蛮高的嘛。是啊，这才死了正房，七妹这一过去就是正房，那边的景象虽比不过唐家，但吃穿都是上乘的。说的没错，多好的一门亲事，七妹连弯都不拐，笔直的就给回了。哎呀，事情都过去了，哪有那么轻巧的事啊？我们一伙子人陪着七妹干什么去了？但就是为了吃一顿饭嘛。人家许下的彩礼，七妹连听都不听的。哎，关键是人家真愿意啊，故意凑近七妹身边来说话。这七妹就知道啊，往旁边躲。哎，你说你不愿意，别摆在明面上啊，哪像一个大家闺秀的女子啊？这明眼人一看就知不是嫡出，是庶出，姨太太生养的。哎呀，三嫂，你怎么越扯越远了？我上去看看保罗啊。那个六妹，你吃了没有啊？还以为你会流泪呢，谁知这么悠哉啊。流泪？为什么要流泪？为谁流？你没事就好，我还以为你会难过呢。不过你做得对，自己不喜欢就是不喜欢，姐姐支持你。你呀，就当做今天见了一个蛤蟆，眼睛一闭一睁开它就没有了。姐，你听这曲子多让人愉快。是啊，让人愉快。保罗，过不多久啊，我就带着钱回家陪你，我们可以想听音乐就听音乐，想出去逛逛就出去逛逛，没人管得了咱们。姐，你这话是什么意思？没什么，说说理想，讲讲未来吗？姐，你有什么事瞒着我的吧？那天去做头发，我就想问你，你为什么不愿再听人喊你唐太太了？你怎么了？真是什么事都瞒不住。别的我不多说了，保罗，等事情一旦有了眉目，我会第一个告诉你的。慢慢的跟你说，你相信姐，以后我们一定能过得更好。姐，我相信我们一定能过得更好。我虽然不知道你到底发生了什么事情，但是姐，你一定要记住一句话，如果真委屈了，咱就不是我。不再受了，不受委屈了。这不是闹着玩的，你有什么法子让人家休你啊？
再说，说出去也不好听呀。许太太他们可以做不好看的事情，我还怕什么不好听的话吗？我真是拿你没办法。刘苏，不是我说你啊，唐家事有些事情做得不对，可这些事情放在一般的女人身上，人也就忍了，照样过一辈子。你回过头去再想想。 是不是你也有不妥的地方啊，许太太？我也想过，我也想过，我这样是不是太认真、太较劲了？是不是也应该跟别的女人一样，睁一只眼闭一只眼，忍忍算了？可我不是别人，我忍不了。